像不是爆很多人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子韬。这个黄色看不见我小便。你们好吗？怎么我笑，我怎么这儿还带两颗心啊？为什么呀？那个夏天十九岁5月27号就上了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然后这个什么呢，就是说这个电影我觉得不会让大家失望，是一个反正就是很好看的片。我为什么头上脸上老，我不知道，我就老是戴个帽子，为什么呀？点，哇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点了什么吗？没点。OK 了、OK。哎呀，这是什么？哦，我知道，是不是送什么主播最光荣，然后就给我戴个帽子？就是5月27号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的新的电影，然后还有我的。对，然后今天在广州呢，这个希望大家可以看得开心一点。在就是之后我的演唱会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 I gotta go， 拜拜。感无虚见，做完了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下一站我们无锡见。然后谢谢你们对我的支持。然后《夏天十九岁》上这部电影你们一定要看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电影真的很好看。OK。拜拜大家，我卸妆去了，然后回健身啊，我会发一个微博的那个什么story， 然后关注我的微博，然后关注我的 instagram 是 hzttao， 再说一遍啊， instagram hzttao， 拜拜。